那时候真的就是我第一次哦，就是放眼望去，哇，一大片乌泱泱，几十口，可能上百吧，全部都姓周，这真的是我从来没有看过的情况，真的。我其实今天的心情是非常的难过的，因为，我的堂哥呢，从河北，就大陆的河北，任丘发微信给我，跟我讲，就是我三叔今天早上过世了。那我三叔呢，其实是我父亲，就是在世上的最后一个亲人了，坦白说是这个样子。那当然，因为我父亲早几年已经离开了。那因为我父亲一共有三个兄弟，就是我大伯，然后我父亲，然后我三叔，他们三个都长得非常的像，所以每次我在看照片的时候，宝哥其实是一个混血儿，就是宝哥的父亲呢是，来自中国大陆的江苏宿迁，然后是出生在民国19年，也就是1930年的时候。那大概在1950年的时候呢，就是跟着国军撤退，一起到台湾来这样子。那听我父亲当时跟我讲，是上海包围战是他最后的，就是在大陆最后的一个战役，就叫上海包围战。然后之后的话，他人就在台湾了。那整个家族呢，只有我父亲一个人到了台湾。对，所以其实他到台湾的时候，他其实年纪也就20、21，非常的年轻。那可以说是举目无亲，无所依靠的一个状态。当然，我相信那个大时代背景底下，很多跟我父亲一样差不多年纪的年轻人到台湾的时候，其实我想多多少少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举目无亲，然后什么都没有的情况下。远渡重洋到一个就是陌生的地方，然后重新开始自己的人生。当然，他们来的时候呢，都怀抱着梦想，就是有一天可以回家。那坚持了这么久之后呢，在我父亲年纪非常大的时候才，经过安排啊、介绍，然后跟我母亲结婚。那我母亲呢，她就是台东延平乡鸾山村当地的布农族的少女，对，就是纯纯正正100%的所谓的正港台湾人，台湾原住民布农族。那今天为什么会突然讲到这个？确实是因为心里的感触很大了，因为自从我父亲就是自从我父亲过世之后呢。那我父亲在这个世上剩下的唯一的亲人就是我三叔，就我父亲的弟弟。虽然不能常常见面，我必须要说，因为毕竟他人是在河北任丘，那我其实在台湾工作，再到大陆工作，然后我现在又在纽西兰，所以其实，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常常见面。但是呢，时不时因为我们有一个家族的一个微信群。那时不时有的时候，逢年过节啊，或是过生日啊，或干嘛的时候，我堂哥他们就会发照片过来，然后就会让我看到，就是我三叔那个，就是那个很健康的那个样子，然后就是笑容，然后我就会觉得很欣慰，因为，对，因为我三叔跟我爸长得真的还蛮像。那也是因为有这个血缘的关系，就一直把我们羁绊得很深啊，所以我今天真的很难过，因为知道我叔叔走这个消息，我真的很难过，因为
你就感觉你在这个世界上的那个血亲就没了。然后今天刚好是清明节，你看我叔还真会选日子，选在清明节，你真的想忘记都很难。我还记得我那时候14岁第一次跟我父亲回大陆去探亲的时候，然后那时候第一次见到我大伯跟我三叔，然后我心里面就觉得说，天哪，这三兄弟长得真像。就是这三兄弟长得真的是好像，就是真的就是，如果说我们从来没有回过大陆探亲，我可能真的就是，我如果莫名其妙有一天出现，然后就是在江苏宿迁，然后在那个七浦啊，就是中文字是堡垒的堡了，但是那边都是念七浦，就是七浦村。看到他们两个那个人这样走过来的话，我可能一下子就会觉得说，那一定是我家的亲戚，因为就真的跟我爸长得太像了。然后我记得当时那时候我们在老家见完面之后呢，后来就坐了铁路，然后就一路从徐州坐到河北沧州，我记得那是沧州那个地方。然后下来之后，他们就来接我们，然后进到。华北石就是华北油田的那个大院里面去，那就到我叔叔家去住。然后当时那个时候呢，1991年吧，我记得1991年的时候，然后我们还开车进了北京。然后当时呢，进北京的时候呢，在那个就是关哨的时候，还要检查，还要干嘛的。那我们去参观了故宫，然后我们当时还去看了亚运村，因为90年的时候北京刚举办完亚运。然后我们去全聚德吃烤鸭，然后来我们其实那个时候的回忆印象我一直都很深，然后呢，叔叔跟婶婶都对我非常好。那之后有再回去的话碰到的时候。就是叔叔跟婶婶一直都对我非常好，就是从来就不会把我当成是一个，就是外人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不是外人，就是就让我很有归属感，就是。然后你知道，就是小时候啊，小时候那个就是那个。小时候那个画面我依稀还记得，就是那时候我们第一次回老家，91年那时候，当然那时候老家就是农村里面生活条件是很不好的啦，坦白说是很不好的。然后呢，我姐他们呢，就是堂姐他们呢，那时候都就是踩脚踏车踩好久，然后从别的村啊，别的地方过来，然后就看我们，然后跟我们团聚。那时候真的就是我第一次哦，就是放眼望去，哇，一大片乌泱泱，几十口，可能上百吧，全部都姓周，这真的是我从来没有看过的情况，真的。然后那种，就是那个内心的冲击跟感动，就是。因为在台湾的时候，一直以来就是只有我跟我父亲两个人，一直以来就是这样子。当然，我们在台湾也有自己姓周的这边的，就是堂的这边的亲戚也有，对。但是就是没有我父亲，直属血缘兄弟姐妹这样子。然后，而且整片姓周都跟你有关系的人出现了，这样子的震撼感是完全没有的。所以当时我就对于那个样，就是对于那样子的画面跟那样子的场景，我非常非常的有一个很强烈的归属感，就是我终于知道说啊，原来我们周家人是这样子的。我不知道，我不会形容，就是我这样讲啊，可能真的很。很多年轻一辈的朋友真的感受不到，或者是
你没有那样子的家庭背景，或者是你没有那样子的经验的人，可能你真的没有办法有我那么深的体会，就是 那个感觉，你真的没有办法用言语去形容它，因为它真的会停留在你的脑海跟你的心里一辈子，它真的就是一件一辈子的事情。那从我们第一次探亲回来之后呢，其实父亲后面陆陆续续又去了很多次，那我呢，就是一直到当兵退伍，应该是吧？应该是到当兵，当兵吗？当兵退伍完之后，对，就是我后来中间隔了差不多10年吗？对，我后来中间隔了蛮久了，我再去了第二次了。对，那其实我中间再去第二次了，就是当然我中间就知道了，我大伯跟我大娘就都过世了。我隔了很久以后，第二次再回老家，然后看到我大伯跟我大娘变成两座坟，哇！那个心情，你真的是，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说，那你不过就回去那么一次，哪来那么深的感情？是没有错，我就小的时候，就14岁的时候，我回去一次，但是你知道，就那一次，我在老家一住就住了1个多月，我一点就是哇，我当时。我坦白说真的哦，因为我可能从小一个人自己长大习惯了，然后我当时回老家的时候呢，每天有那么多的人陪我，然后我侄儿、我侄女他们每天，尤其是我侄儿，天天黏着我，然后还有我哥啊、我姐啊，他们什么这样子，就是我第一次感觉到，就是我在一个大家族里面的那种生活，你知道，就对于14岁。然后已经习惯一个人生活的我来说，那个内心的冲击有多大，那个感受有多温暖。我记得我当时我根本都不想回，就是我根本都不想回台湾了。然后当时要走的时候，还是我父亲硬逼着我要走，因为暑假要结束要开学了，就我一定要回来了。对，然后就是那画面非常好笑，就我当时从老家离开的时候，我是一路哭哭哭哭哭哭着走的，我都停不下来，我一直哭，因为我压根就不想离开，我都不想走。我发现我老家的人讲的话，我全部都听得懂。然后后来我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是因为我父亲他乡音都没改，所以我父亲从小跟我说话的那个就是那个样子，就是我听习惯了，所以我回老家的时候，我老家人跟我讲话，我完全听得懂，完全没有适应上的问题，对，然后完全我就是用这样子台湾腔的普通话跟他们沟通，就非常好笑。这是我们周家的族谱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是爱莲堂。然后呢，这个第一行啊，就是画道端正本。其实这个就是我们正呢是我父亲他们那一辈的，然后端是我爷爷，那这就是祖太祖、高祖这样子的意思吧。然后我是本字辈的，所以其实如果按照就是族谱来取名字的话，我应该是要叫周本什么？那其实这个问题我有问过我父亲，对，其实我父亲是真的帮我准备好了，我该按照族谱取的名字。但是因为呢，家里有那个习惯，就是先叫一个小名、乳名。以后，然后再就是再叫本名，所以那我的名，我现在的这个名字啊，宝玉啊，其实是我的小名，我的乳名，并不是我真正应该要用的名字。但是因为那个时候呢，出生报户口呢，就直接这么报了。然后我父亲想说，等到我将来要上学的时候，我再改回真，就是自己的名字。那
等到那个时候要去改的时候呢，才发现好麻烦，因为很多东西全部都要改。然后我父亲就想说，算了吧，反正保玉已经叫得这么顺口了，就这么一直叫保玉吧，就不改了。对，所以就这么一个美丽的错误，就一直留到现在。否则的话，我的本名应该是叫周本源。其实我今天呢，想要就是跟大家聊天啊，做这一集。其实真的就是想要好好的纪念一下我三叔，然后另外跟大家讲一讲我自己，然后讲一讲我父亲，讲一讲，就是其实也是我自己情绪的一个发泄啦，对，唉，也没有想到说真的有一天会对着镜头，然后这样子掉眼泪，其实。啊，我也是没有想到。对，好，今天就先跟你们聊到这边，然后，希望我三叔安息，然后，就这样子，好，拜拜。